但是呢，禽传染的这一个传染力，其实并不是我们想象中那么可怕，尤其是如果说你从市场上所买的禽只，一定是经过市政府去检测，没有问题才会到市场上来，你可以放心购买。那购买回家之后呢，你只要适当的烹调，那也不会 有H5N6的传染的产生，因此呢，我特别敬请全体市民不要恐慌，也不要因此不敢吃鸡肉，不敢吃鸭肉，不必要到这种地步，特别跟市民说明。台南市政府有决心，在面对H5N6这一场疫情的时候，我们会通力合作，把这个疫情控制下来，避免呢对台南的 农业的这个产业造成损失，那我们也会捍卫台南市市民的健康，也敬请我们全体市民能够支持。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大家。